你的另一半在睡觉时会打呼吗？你有试过一些方法让他不再打呼吗？打呼一直是情侣夫妻同居时的一大困扰，但真正有办法解决的人却是少之又少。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打呼问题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一直以来只要有人 po 文抱怨我的另一半超会打呼，总是可以引起很多网友的共鸣。大家会笑说，如果另一半会打呼，解决方法呢就是想办法比他更早入睡，或是自己戴耳塞，想办法降低伤害。还有人说，每次伴侣打呼呢，快要受不了的时候，都会很想要闷死对方。那虽然听起来有点好笑，但其实根据研究，如果你的另一半持续打呼，对你自己的身心状况真的会有严重的负面影响。而且对于会打呼的人来说呢，打呼背后可能也潜藏着一些健康问题，如果不处理的话，最严重呢还会有猝死的风险。今天我们来逐步的分析人为什么会打呼，伴侣一直打呼，该带他去看医生吗？说到打呼，最痛苦的可能不是本人而是睡在旁边的那个人。根据美国睡眠医学会在2023年的调查，超过1/3的美国成年人曾经因为跟伴侣一起睡太困扰，选择偶尔或是长期分房睡，而打呼呢，常常都是罪魁祸首。专家也用了睡眠离婚来形容这样子的现象，而国外也曾经有针对女性的研究。他们发现，当女性和一位严重打呼的伴侣同床共枕时，他们的睡眠会出现更多的浅眠状态，整体的睡眠品质也会下滑。听起来好像有点惨但也反映出了一个现实：打呼不只是个人的困扰，还是两个人的问题。那么，人到底为什么会打呼呢？打呼的原因有很多，但一个简单的比喻就是你的上呼吸道塞车了。想象一下从你的喉咙到鼻腔就像是一条高速公路，平常车道宽敞，空气可以顺畅的进进出出，但是一旦这条路变窄了，空气就像车流一样开始塞车，然后就会产生乱流，开始撞击你的上呼吸道里面松弛的软组织，所以会发出鼾声。那为什么大家在睡觉的时候才会开始打呼呢？很大一部分的原因都跟肌肉放松有关。当我们进入深度睡眠时，全身的肌肉都会开始放松，包含了舌头的肌肉也不例外。这个时候，舌头失去了支撑，因为重力的关系往后掉，让你的呼吸道变得更狭窄了。结果，空气要挤过去的时候，就会撞击软腭，还有悬雍垂，发出鼾声。而且，呼吸道越窄，气流越强，鼾声当然就越大声了。那么，哪种人更容易打呼呢？第一，从年纪、性别来看呢，打呼会随着年龄增加变得越来越严重，主要是因为喉咙附近的肌肉变得越来越没力，更难撑住舌头。特别呢是中年以后，打呼的几率就会明显上升，其中男性打呼的比例也会明显高于女性。第二，从体型来看，有肥胖困扰的朋友，因为喉咙的周围会有比较多的脂肪堆积，更容易阻塞呼吸道，所以比较常出现打呼。第三，从睡姿来看呢，喜欢仰睡的人，因为舌头比较容易往后掉，更常发生打呼问题。第四，从生活习惯来看，如果你睡前有喝酒吃安眠药或者吃镇定剂的习惯，都会让喉咙的肌肉过度放松，增加打呼的几率。这也是为什么有些平常不打呼的人，喝醉之后也会开始打呼的原因。第五，会不会打呼跟鼻腔的状况也高度相关。只要鼻子塞住就会迫使你用嘴巴呼吸，增加上呼吸道的阻力，更容易打呼。这也是为什么慢性鼻炎过敏性鼻塞，或者是鼻中隔弯曲的患者，往往也会伴随着打呼的问题。那以上呢，可以看到，其实会打呼的朋友并不少。虽然没有正式的统计，但根据一些医师的说法，台湾有将近1半的成年人都会打呼。既然打呼这么普遍，我们还要担心吗？一般的鼾声可能只是造成伴侣的睡眠困扰，但严重的鼾声有可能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白话一点来说，就是呼吸道严重的阻塞，导致空气没有办法进出，呈现呼吸中止的状态。根据医学上面的定义如果睡眠当中每1小时有5次以上的呼吸暂停或呼吸不足，每次持续10秒以上，同时伴随着血氧浓度下降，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因为整个晚上大脑都在缺氧的状态，没有得到适当的休息，很多患者呢会觉得睡不饱，越睡越累。更可怕的是，长期缺氧下来，患者发生心血管疾病的几率比一般人高，像是心脏病心肌梗塞、高血压、脑中风等等。更严重一点 ，OSA 呢还可能会导致患者心跳停止，睡到一半猝死。根据统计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死亡率呢是一般人的2.6倍，一定要小心。
如果说你不确定自己是 OSA 还是单纯打呼很大声，有一些典型的症状可以注意，像是在夜晚的时候可以记录自己有没有失眠、夜尿、睡眠中断或是不正常的打呼。所谓的不正常的打呼，主要是因为呼吸道被堵住，所以睡到一半时，患者可能会安静好几秒，但过了不久，身体发生缺氧，又突然的大力倒吸一口气，出现超大的打呼声，这很有可能就是 OSA 的征兆。另外，因为 OSA 患者呢，通常都睡不好，到了白天很可能会出现头痛、嗜睡、记忆力衰减，还有暴躁啊、忧郁的症状，这些都是可以特别注意的地方。如果你的伴侣或是你自己有出现类似的困扰，务必早点去看医师。如果打呼的情况还算轻微可以先从体态啊、生活习惯开始调整看看。像是减重，常常就是减少打呼的第一步，因为体重下降呢，可以减少喉咙附近的脂肪堆积，呼吸道比较不容易被压住。再来睡觉时呢，可以考虑改成侧睡，避免舌头往后掉，堵住气道。还有一个很关键的就是睡前不要喝酒，也要保持规律的作息，不要让自己太疲劳，其实都对于减少打呼有帮助。但如果说你已经试过这些方法，打呼还是严重，甚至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就会比较需要积极的医疗协助。举例来说，医师呢可能会建议使用持续正压呼吸器，在睡觉时戴上面罩，帮助你稳定供气，防止呼吸道的坍塌。或是呢，有些患者会使用止鼾牙套，让下巴往前一点点，腾出喉咙的空间。如果呼吸道的结构真的太狭窄，医师呢也有可能会建议你动手术，处理掉太大的扁条线啊，或是鼻窦等等，让呼吸更加的顺畅。那么实际上，医疗团队会怎么样评估打呼问题，又是怎么样做检查的呢？我们等等就要出外景实际带大家来看看专业的诊所是怎么样对付打呼的。好，那我们现在来到是台中的上城牙医诊所，我们今天呢要来体验的是止鼾器的咨询流程，填写一下资料。一开始我们会先填写问卷，让医师知道我目前的健康状况还有睡眠品质。爸爸没睡饱，很少，疲劳有啦，疲劳还是有啦。接着呢，会开始进行一系列的检测，像是用 X 光检查我的骨架还有颜面的比例，来分析牙齿跟骨头间的相对位置、角度关系。而除了仪器之外呢，也会拍摄我的口腔，评估气道的状况。好，那你等一下发出啊的声音。1、2、3。好 ，OK。仪器很厉害。然后最重要的就是要进行咬蜡取模，记录上下颚正确的相对位置，确保之后呢，做出来的止鼾器就更能够贴合我的口型。这是你上面的正中线，对不对？这是你下面的正中线，对不对？对。现在是对上的，对不对？对。所以待会我咬蜡的时候呢，你也要对上哦，你不能咬歪哦。平常都有在做运动哈？有，会觉得是没睡饱啊？偶尔，我觉得算蛮偶尔的。那是因为你的工作的形态的关系吗？对，可能就比较忙碌一些。最后，诊所再次确认我的健康状况，也叮咛我回家做睡眠检测的注意事项。第一次咨询就结束了。好，那今天就到这边告一段落。那1个月之后呢，我会来这边领取止鼾器。那基本上你拿到的会是这样一个盒子，打开来的话，上面有一些简单的说明嘛，有2样东西，一个是止鼾器，另外一个是舒缓器。这个是一个 key， 这个 key 就是你要自己转。那我们的止鼾器的话，它其实有3个特点。第一个就是它不包覆牙齿，刚刚戴的时候应该有感觉到，所以它不会影响我们齿颚排列。那我们的专利设计的话，它也会降低对颞颌关节的负担。好，那现在呢，我就要来试戴我的止鼾器。他说要先把上面扣起来。哇，后面我觉得有什么不舒服？很 OK 吗？我觉得好像蛮 OK 的。那因为刚刚他们说就是坐着跟躺着其实会不太一样，所以我现在呢，我来试试看躺着戴起来会什么样的感觉。所以我这个戴上去的感受是这2边有一点点紧的感觉。OK， 这是正常的嘛。然后再来就是我会感觉它不是真的完全卡死，就我的下巴下面呢不会卡死，但是就有一个力度，就好像是把它撑住而已。对 ，OK， 那就看起来没有什么问题，那就不用改了。太好了 ，Get。
好，那我们现在呢已经拿到我的止鼾器了，讲讲。然后我觉得从大概去年或者是前年开始吧，我觉得其实非常重视这件事情。过去这个打呼的声音其实造成了一些困扰，然后后来我有去做这个睡眠呼吸综合症检测，觉得哇，如果我再不改变的话，我好像真的会GG。以我自身的经验，就是你好好的重视这件事情，其实会对你的生活健康还有你的精神有非常非常大的改变。那如果看到这边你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到他们的官网去查询更多的资讯。就这样子啦，拜拜。相较于其他的疾病呢，打呼似乎是一个很容易被忽视的问题。比如说，如果你感冒了，大家会劝你赶快看医生；如果你有过敏问题大家会建议你调体质。但如果你很会打呼大家只会把它当成是你的坏习惯而已。其实打呼的状况很严重很多人还是觉得没有什么，也有不少人因为觉得丢脸，不愿意寻求专业的协助。而这样子的风气呢，就会让患者状况越拖越严重，不只影响到自己的身体健康，也影响到另一半的身心状况。事实上呢，如果积极治疗打呼问题，不只可以救自己还可以救另外一半。国外曾经有研究找来了 OSA 的患者还有他们的配偶一起进行睡眠检测，结果发现呢，在治疗之前，患者的另一半睡觉时一直被干扰，睡眠效率只有 74%。但是当患者使用治疗仪器之后，伴侣的睡眠中断次数大幅的下降，睡眠效率提升到了 87%。这也代表着伴侣呢每晚可以多睡将近1小时。所以我们也想要鼓励大家，如果打呼问题严重，真的希望大家不要抗拒就医，勇敢的寻求专业协助好的，那今天的最后呢，也想来问大家，你是可以忍受打呼的人吗？ A 没有差，我超好睡一定直接睡死。B 还可以但前提呢是要比对方先睡着。C 不行我对于声音很敏感，需要分房睡。D 其他留言告诉我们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打呼的相关困扰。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睡眠的迷思以及床的冷知识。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